你学一下猫叫啊。不会，我只是会狗叫。傲娇爸的养猫日常。你不是要用红茶加牛奶吗？你这个是，你录下来是不是要给乌尼看是吧？对啊。乌尼看的话一定会笑。笑什么？说很怂。你就把口罩绑在手上很怂吗？乌尼可能会笑我很怂的。我就拿他喜欢吃的小鸟啊。老鼠啊，然后喂它吃，后来吃饱了，就睡觉就打呼了。它哪有吃？哪里笨？你不是跟它玩吗？跟它玩是在训练它，让它长一点智慧，不然的话笨的跟它主人一样。我不是它的主人，路人甲路过看到它，逗它两下。每天都帮乌尼照几张相可以吗？在贵州日常，我猫叫比乌尼叫的还像。那你学一下啊。我只是会狗叫。